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镜虾 BB。 现在越来越多的人想要自己做自媒体，在家拍视频，那想要获得好的视频质量呢，就一定要有好的灯光和好的声音。但是大部分人都觉得购买一套好的声音和好的光线设备呢，都需要花费好几千元。那么这一期镜子就来教一下大家如何不用1998，不用998，只要不到500元就把一套这样的灯光和声音设备带回家。那么首先我们拍摄的第一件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？要把你的相机架起来。我平时最喜欢用的就是这样一个八爪鱼的三脚架。虽然这个八爪鱼的三脚架它自身的高度不是很够，但是呢它完全不会影响到你的拍摄，因为八爪鱼的脚非常的灵活，可以扒在任何物品上，所以你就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找一个凳子、椅背或者其他物品来作为支撑，然后获得你想要的一个拍摄高度。拍摄的设备呢，我推荐大家可以像我一样使用一个带有翻转屏的相机，这样子我们在拍摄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看到自己的表情啊或者动作，这样子就可以减少我们拍摄的失误。因为我们大部分时间都是自己拍摄视频，所以很多工作是需要相机来帮我们完成的。比如说我现在拍摄的这台相机呢，就拥有很好的人脸识别的功能，所以不管我怎么动，它都对焦在我的脸上。ID 摸力转圈圈，是不是还是对焦在我的脸上呢？对于拍摄视频来说，光线环境是非常的重要的。你们可以看到我现在周围的这个噪点非常的多的，是因为我现在所处的光线环境非常的差，所以看起来画质也就非常的差。我现在在一个普通的室内，使用的是一个很普通的家用照明灯，光线很弱，只有5瓦。为了改善这样的拍摄光线环境呢，我们可以使用现在最喜欢用的这一款 LED 补光灯，它的价格只要100多块钱，但是却能发出32瓦的能量哦。它可以比现在室内的灯光亮5倍左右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打开这个灯光看一下效果。怎么样，现在的灯是不是特别的亮，作为噪点也没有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灯光效果非常的好。不过呢，它有一个问题，我现在要瞎了。所以现在我们需要一个神器，上柔光伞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感觉光线柔和了很多呢？这是因为柔光伞可以把面积很小的光源柔化成一个很大的光源，这样子不管是我脸上的阴影还是周围的阴影，就会看起来非常的柔和了。因为这个柔光伞的面积非常的大，所以还会在我的眼睛里面形成一个非常好看的眼神光哦。大家看是不是炯炯有神？这个柔光伞和这个灯架还有灯座呢，加起来一共不到100块钱哦。虽然说它们的价格都不是非常的贵，但是可以看到我周围的这个光线环境是不是改善了非常多呢？所以好的光线环境呢，并不是大家想的那样要花费非常非常多的钱哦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，把这个灯光关掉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呢？关灯，大家看是不是周围的噪点又出现了呢？光线又变得非常非常的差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来把灯打开，开灯，大家看是不是区别非常非常的大。如果你觉得这个灯非常的便宜的话，那么你有没有发现好像背后少了点什么呢？灯是不是加一个背光的话，整个感觉就更好了呢？没错，我后面还有一个补光灯哦。通过在你的背后加一个灯的话，这样可以让你的背景看起来更加的温暖，有没有？大家有没有发现我背后的这个光它是暖色调的？虽然这个灯它非常的便宜呢，但是它是可以调节色温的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欢去把它调成白色或者黄色，你想要自己白一些的话，你就把它调得白一些就好了，这样就可以让你的皮肤看起来白里透红，与众不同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我在录制的时候胸口夹了一个小蜜蜂麦克风，因为没有声音的话，那再好的戏也是出不来的。如果我们不使用这样的麦克风呢，大家可以来听一下现在的声音。现在大家听到的这个声音就是相机内置麦克风的声音，是不是比刚才的声音明显差了很多呢？除了我的声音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听到房间的回音以及可能我家空调的声音。因为机内的这个麦克风呢，它是一个全指向性的麦克风，所以它什么声音都能收到。如果你的视频内容是以说话为主的话，那你的视频声音的采集就变得非常的重要了。那我在家录制视频的时候就会经常使用到这样的小蜜蜂麦克风，因为它的收音比较的集中，那我这样说话的话大家就会听得非常清楚。而且这个小蜜蜂麦克风呢，价格非常的便宜，也不需要供电，大家可以看它的线非常的长，可以从我这连到相机那边，使用起来呢就非常的简单了。
或者使用我现在放在相机上的这种机顶指向性麦克风。虽然它的声音效果听起来没有刚才用的小蜜蜂那么集中，但是它比我们相机内置的麦克风还是要清楚很多。这个机顶麦克风呢，只要200多块钱，如果你出去做 vlog 和在家拍视频的话，还是非常值得拥有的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你的相机一定要有麦克风的接口，不然你就没有办法使用这种外置的麦克风来提高你的收音质量。刚才给大家讲了这么一大堆的器材呢，其实价格都不贵，但是呢，通过比较大家应该能够看出来，使用了这些工具之后呢，我们的视频的画质、音质、质量都提升了一大截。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放这，或者你可以点击我们评论区的链接进行购买。其实一个好的吸引人的视频呢，不仅仅是画质和音质好就够了，主要还是要看你的内容。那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一堆器材的主要目的，就是希望大家能有一个更低的门槛，以更便宜的成本获得更好的画质与音质，来提升我们视频的质量。所以这一期镜侠 BB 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记得扫码哦，扫这里，拜拜。